我们是生活在澳大利亚的中澳家庭，结婚5年，我竟然不知道老公还能吃猪脚。黄色的。谢谢 Michael。我们邻居的垃圾桶倒了 ，Michael 问我为什么他的垃圾桶是这样子的。今天一大早和儿子一起去唐人街给朋友寄奶粉，顺便逛一下。现在寄完奶粉去逛一下超市。啊，看见啥都好奇。你不要摔了，慢慢的，这个是玻璃瓶子的。今天主要买的都是菜。阿姨给你的糖是不是？是的。来买一个鸡排吃一下，好多人好像还要等好久。要那个原味炸鸡，谢谢。妈妈，我喜欢那个。好的。你喜欢啥？我也喜欢那一个。好多人。哎。好吃不好吃？好吃。不吃。有点辣是不是？来给我妈妈吃吧。要一杯那个伯爵三兄弟，好喝吗？啊，这个好。啊。哎呦。是的，我吃完了。现在我们来逛肉店买一些肉，这牛肚什么都有，这是牛尾、鸭舌，整袋鸭舌，可以看着很干净一点。走，那里面龙。那里面太浓了是吧？对。奶茶，你都已经喝了好多了。没有了，没有了，没有啦。澳洲的猪脚很便宜，3个猪脚才6块3。洗猪脚好麻烦呀，每次都要搞半天。好，终于洗好了。猪蹄、葱姜蒜。我们现在去机场接爸爸，是不是 Michael？Say hello。Hello。Come on, yummy. Lang lang lang. 过来，他说吐快。Lang lang. I like this. Oh. We should one bottle this. You want me one bottle this one? Or Okay. should be cold? Yeah, can hot is more yummy. Yeah. 土豆炒肉片儿， Eat them. 今晚最好吃的就是这个鸡肉。You don't want to try Mama's yummy, yummy chicken? Super yummy. How is this one? Do you like it? This is soft. It's nice. 太出乎意料了。Yeah. Good so. Oh, chicken can eat this one. It's rice.